淡定自我，解脱放下。现在这个世界上的灾难越来越多，如果我们大家一起好好修心念经，好好求菩萨的话，可能这些灾难就会大事化小，小事化无了。你们大家一定要好好学佛修心念经，这真的是法宝啊。当一个人在痛苦时还不懂得好好修心念经的话，实际上这个人很容易成为一个废人。在末法时期，大家一定要懂得这个道理。末法时期，天时转得很快，实际上人变得也快，地府变得也快，天地人都转换得很快。想想看，过去年纪大的人就没有现在人脑筋动得这么多。你们这些年纪大的人在工厂做了一辈子，从来没有换过工作，看看现在的年轻人，今天换这个工作，明天换那个工作。你们过去在国内可能一辈子就住在一个地方，从来没有搬过家，而你们到这里来搬过多少次家了。这就叫世事无常，因为人心散乱稳不住了，所以到处都是灾难。人的心一散乱之后呢，天也散乱。很多人会问，天不好和人有什么关系呀？首先，那我问你们，天气影响不影响你们的情绪啊？天下雨了，造成了水灾，是不是天影响了地了？影响了地，是不是影响了人了？人的感觉就不好了。有的人烧小房子这么多，为什么不灵？因为功德不够啊。只有精进修行，靠别人是靠不住的，只有靠自己才能保家，保大家，保小家。上次龙卷风死了300多人，这次又是100多人，你们想想看，这些人难道都该死吗？难道他们都没有信仰吗？想想，要用心啊，要对得起自己的良心，能够有时间就多做点功德吧。功德是多做多得，少做少得，不做不得。功德都是做出来的。举个简单例子，当你功力很大，别人想碰你的时候，你手随便一碰，人家就受伤了。道理都是一样的。师父是只管耕耘不管收获，这就是菩萨。菩萨是只管耕耘不问收获，也就是你要心里没有收获，因为你耕耘的时候，对人家好的时候，从来没有想到要人家对你有什么回报，你就一定会有回报的。如果你心里想着我今天对你好是为了要你的回报，那你就错了，你可能什么都得不到。在这个世界上，人心都是肉做的，但是人的灵魂是从天上下来的，也有从灵界来的。为什么经过累世的轮回，我们人会变得这么不一样呢？为什么有的女人这么自私，而有的女人就不自私呢？为什么有的男人这么小气，而有的男人就不小气呢？为什么有的人善良，而有的人就邪恶呢？这都是累世的积累。师父给你们说，等到有灾难到你们头上来的时候，那个时候你们才会觉得来不及了。就算你们叫师父叫观世音菩萨，也是真的来不及了。为什么我要招收弟子？实际上只要拜了师父的人都能得到师父的加持和庇荫，也就是说，师父借着观世音菩萨的力量来给每一个弟子套上像金刚罩一样的东西。这个东西给大家套在身上，等有灾难来的时候就能得到庇荫。犹如每个人拿着师父开过光的观世音菩萨的护身符，他们就能避难，而且灵得不得了。观音堂的观世音菩萨像
只要供在家里，没有一个不灵的。人必须要有境界，境界完全是靠自己自律，而且是自发的。人的心在哪里，就会做哪里的事情。如果你们的心在小家，你们当然会天天在家里，等小家出事了，再跑过来求大家，因为师父是大家的。你们平时不知道大家，就等于你们平时从来不关心这个公会一样，等到家里有事情了，就要公会帮你出面解决。一个连会费都不交的人，到时候公会会出面吗？我讲的是这个道理。你平时不懂得做功德，天天顾着小家，从来不顾大家，大家能对你好吗？你付出的这么少，能得到多少呢？在观音堂帮助做事的人，他的功德就大。我可以告诉你们，只要用心做事情，都能延寿。如果你不用心，你身在这里，而你脑子里想着其他事情，你这个人就得不到菩萨的庇荫。同样，心在东方台，并不代表你人一定要在这里。如果你的心挂着观音堂，你人就会常来观音堂。反过来讲，如果你连命都快要没有了，你还工作什么？等到你们身上有重病的时候再来找师父，那时就晚了。没有人能够保证说自己不会生重病。我现在收了这些海外弟子之后，他们都能得到庇荫，但是并不代表他们没有灾难。放下屠刀，立地成佛，并不是说放下屠刀一定能成佛，因为你的根、你的因、你的果都在里面。如果你们努力做功德，就能得到庇荫；如果不努力做功德，就得不到师父的庇荫，照样会出事情，就看你们自己怎么做了。如果不努力的人，我不会去多管的。到现在还不开悟的人，我就慢慢放了。就像孩子一样，爸爸妈妈爱这个孩子，牵挂他，因为他懂事，一直很听话，他一直在念经修行。不懂事不听话的孩子，他爱怎么样就怎么样，结果吃亏的还是孩子。因为我今后管的是那些听话的孩子，管那些懂事情弘法的孩子，而且我一下子增加了1000多个弟子。我不会为某一个人再花精力和他讲了。要救就得救好人，要救就是救开悟的人。弟子是怎么开悟的？要有师父在不断的提醒引导，弟子才会精进。另外，本人也要努力才能开悟。你们因为还有小家要顾忌，你们抛不开甩不掉，没有办法，所以更应努力学佛。其实一个人碰到人间烦恼，真的甩也就甩掉了。当真的事情来的时候，你不甩也得甩，尤其到了晚年的时候，你不放下也得把这个家放下，因为早点晚点你都要死的。你还不如早点开悟呢，早点开悟，早点得到解脱。你们知道，有多少事情，不就是被家里牵扯，不就是被孩子牵扯的吗？要你们解脱，并不是要你们不管家里，而是要你们用心去管他们，而事实上，要少管他们，除非是很小的孩子，已经这么大的孩子了，还不放心，他们就永远长不大，你就永远得不到解脱。师父经常给你们举一个例子，在工厂里，大家都去学模范工人，但也有人会说，你是模范工人嘛，你奖金比人家拿得多，你当然应该多干了。实际上，你不救人，你不学菩萨，你就得不到庇荫，得不到境界的提升。模范工人得到的是组织上各方面的照应，
我现在讲的是白话。如果一个模范工人碰到事情，哪怕是碰到他做错的事情，公安局要把他抓进去，组织上都会出面把他保出来，说这个人很好。如果做同样的一件事情，为什么有的人会被判刑，而有的人却没有被判刑呢？是组织上保了他。为什么保他？因为他是模范，他做过贡献，等于学佛人有功德一样，不就这个道理吗？我不用你们天天来，我要你们心挂在这里。你们现在很多人心不挂在这里。墨尔本现在在进步，今天这个要视频，明天布里斯本要视频，海外共修组他们要开座谈会，师父都给他们录音。心灵法门现在到处都在开花结果。我告诉你们，如果你们不好好的做，你们会无功无德。你们不要每个人心里有怨气，不要想不通，要学习师父本身什么都不在乎，用心做功德就能吉祥如意延寿，没有其他办法，功德都是自己做出来的。师父今天给大家讲淡定自我，就是要把自我慢慢忘掉。人就是因为有自我才会生气，才会不开心，才会难过。师父每次讲你们的时候，可能有的女士在想，我也做得很多呀，老先生也在想，我也做得很多呀，不公平呀。师父讲你了吗？师父讲人家好，就是讲你不好了，就是因为你心中有个我字，很多人就会把自己往里面套，这就是没学好。什么叫淡定？就是把自己想得淡一点，让自己的心定一点，把自己想的没有一点，要无我。如果把自我想的小一点的话，你就会看开一点，就能看破放下，你就会有一个平等心。当你碰到事情的时候，你就会换位思考，人家吃了那么多的苦，我能做得到吗？人家都是做出来的。我跟你们说，学菩萨做事情做功德是不会生恶病的，只会延寿。如果你整天忙自己的小家，你天天就想到自己，你就会越做越傻，因为你在人我欲海中翻腾出不来。你天天难过啊，天天在这个小家里为女儿为儿子，做到哪一天才能结束啊？你们想想看，你整天都在胡思乱想，哪天才会是个结果呀？如果你死掉了，孩子不是还照样活着，你管得了吗？你想不放下行不行？不学佛没有开悟啊，该舍的时候不舍，就什么也得不到。与其总有一天要放下，还不如早点放下，在死的时候能平平安安，没有牵挂，你就不痛苦。你们试想一下，如果你们现在要死的时候多难受啊，因为你什么都放不下，家房子钱孩子，结果还是照样要走。与其总有一天要放下，还不如早点把身上的包袱放下，让心活得踏实一点，活得开心一点呢。比如夫妻分居两地了，光想有什么用啊？你想了还是这样，想了就能过来了吗？想了就更加的愁，愁更愁。如果不想的话，还能活得稍微心里舒服一些。孩子不好就当没有这个孩子，老公不好就全当没有这个老公，老婆不好就全当我没有这个老婆，这样才能开心，这样才能放下，心里才会平衡。否则怎么叫平衡呢？